好，大家好，欢迎收看台股看整见。那么今天上市指数呢创下历史纪录，来到1.4兆。本来早盘呢还大涨1000点，结果中场最多杀回来700多点。好，那高低振幅达到1750点以上。而上柜指数呢也是量能来到4000亿以上。所以呢今天单日的量能就比前一个交易日大增了30%，甚至到40%。那这样状况下呢，到底高档会不会造成卖压？我相信大家都很担心，就是泡沫呢，到底会不会爆炸？好，那以及这个地方到底会不会反转？好，收看我们今天节目，记得锁定。好，我们看到这个在加权的部分呢，今天爆出一个非常大的量能，1.4兆。好，那1.4兆当然在上档这个位置会有部分的一个卖压。但是我认为现在这个结构并不是反转，并不是反转，那只是呢在进行个股这样的大风吹，也就是高档的这个个股呢，可能会开始出现获利调节，或者是呢有这样子多方呢率先去做一个下车之后，会造成这样连锁的反应。那不过低档股票才从最近刚开始起来的这样股票呢，反而我觉得这个地方大家可以去注意，机会来了。我相信大家都很担心现在这个地方泡沫泡泡到底会爆炸，对不对？我告诉大家，现在泡泡还不到爆炸的时间点，只是顶多呢过热进入这样子一个修正。那未来指数在这个地方呢，或许还有低点，我觉得下周或许还有低点，但是呢这低点是给你买的不是让你这个地方把股票通通砍光光，就这边38000点。一路就往南走没有这回事因为 AI 的发展都在持续当中。那今天早上是因为呢，美国有在中东开始要撤侨把居民开始撤侨这样子一个讯号出现。其实任何一个地方开始发生战争，一定有几个明显的讯号，就是事情开始变严重。第一个就是撤侨，那再来就是开始出现外汇管制，开始呢。这个钱没有办法顺利的汇到国外，然后再来呢，就是可能政府对于当地发出一些警告，这种种迹象呢，才会真的让战事有些升级。不过我认为每一次的股市拉回不管是这个中东地缘风险，甚至更早之前呢，川普上一任金小胖射飞弹那个时间点，那都不构成股市呢成为反转的一个重心真正会让股市反转的因素呢，通常都是经济转差啦、经济衰退啦、产业泡沫啦尤其是在升息对股市来说最重要的就是在资金面以及在信心面以及在产业的发展。那股市只要动能一不足、资金一不够的时候，就譬如我举个例子也许不是很恰当的例子就是在房市的一个状况下，你看房市一被抽银根。资金动能一不足，交易量就缩下来，就直接冷下来了那冷下来之后，当然价跌量也会缩嘛那股市状况同样，只要这个资金动能持续在，我认为5月份呢，还有 FED 要去，可能新任人选可以接班上任了。那新的主席上任之后呢，会不会提供更进一步降息的动能给这个股市？我觉得是可以期待的。所以短线涨多自然会拉回了。这个月的加权指数已经最多涨了2成费半更夸张费半从低点上来涨幅更多而 OTC 指数呢，同样也是这个月已经涨幅非常夸张那最高点到今天最高点呢，已经涨25%了，所以稍微拉回一下，这一根这个月线的这个红棒呢，仍然是持续，只是短线呢。碰到这样子一个休息站大家要好好把握好，那还没有订阅我们频道的朋友，欢迎按赞订阅已经订阅的朋友也欢迎持续的锁定我们节目也可以分享连结给你的好朋友我们看到呢，在昨天美股特斯拉公布财报，公布财报的时候呢，股价一度上涨4%多因为呢，这个营收呢22.4 billion 成长16%，然后呢。净利成长17%那甚至 EPS 呢0.41美分都是击败预期，所以在美股时段特斯拉表现还不错。但是呢，后来在电话会议的时候，大家看一看好像不太对，就是呢，
其中9亿的营收还有2亿净利率是由汇率的因素啊，就是美金汇差这个部分呢所赚来的。然后呢，也有关税退税的一个收益，就是呢，川普的关税被判定违法之后呢，那特斯拉啊也好去要回来很多这样子的关税。另外呢，好在现金流的部分做一些调整，好，包括呢在给员工的这个分红奖励呢，哈，减少现金而采用股权，好，股权认购这样子一个方式啊，好，所以包括在它这个资本支出也下调，所以呢，在它电话会议之后，股价也打回到了好原本开盘价的这个位置哈。那么当然，大家最关心的是在 SpaceX 啊，准备今年要上半年看可不可以 IPO 了啊。那 SpaceX 在这个上市之前呢，哈，那也收购了 AI 的这个新创。不过呢，哈，因为这个收购可能还是太复杂了，所以应该不会在 IPO 之前就完成。那它有权呢，哈，以600亿美元去做收购。好，那因为中间牵涉到比较多复杂流程，如果没有办法完成的话呢，哈，将会付100亿的这个分手费啊，是史上最高的。那我们看到帝国大卫星呢，哈，最近这2周的一个状况哈，包括AST 呢发射卫星啊，因为轨道没有算准，轨道过低，所以呢爆炸掉下来了哈。然后呢，亚马逊呢也准备要并购 GSAT 啊，好，那但是这间公司呢它其中有20%的股份是掌握在苹果手里面，所以呢，现在太空的这个产业呢，各个公司都开始在进入到这个角力阶段。而 Space 呢，Space 这个4月份发射150颗以上的这个卫星，第600次回收它的一个这个火箭已经是非常的成熟了哈。不过呢，就在这2天，它对监管机构发布的文件呢，里面指出太空 AI 要商业化呢，可能是有一定的难度。那大家光看到这一句，可能就吓破胆了。包括马斯克本人也出来说，有这样子一个疑虑，太空 AI 把这个 AI 送到这个卫星上面去计算呢，可能没有那么快。那监管机关为什么会出现这样文件呢？这个就好像大家你去买基金一样你去买不管主动式基金、被动式基金，你都看到一行字叫做基金投资有赚有赔，应申购前详阅公开说明书，一样的意思。就给监管机关的文件呢，一定会包括这一行在里面。好，那我觉得现在市场上面高档，然后呢，大家可能有些追高的资金，有些呢相对已经涨非常多，准备下车的，看到这一句话就如同惊弓之鸟。但是未来呢 ，AI 的瓶颈仍然是在电力上面即使包括现在目前 AI 可能都是呈现指数级这样子往上做一个提升，但是呢，电力是完全没有办法跟得上 AI 的这样子一个涨幅的，所以呢，往外太空去做发展，这不失是一个比较聪明的做法。那我们看到呢，低轨道星其实未来手机直连卫星 D2C 这样子一个迈入商转的状况呢，2026到2027就有可能爆发，也就是大家你现在目前手上用的智慧型手机呢，就可以直接连上卫星的一个讯号了因为手机讯号本身是非常微弱的你要直连卫星，它事实上经过非常多的一个技术难度要克服的那包括其实手机本来就是设计成呢它的一个频率直连在基地站会比较顺利，但是呢，要跟卫星去做一个直连，它可能中间要经过很多这样子一个演算跟技术面要去克服，但是呢，终于到了明年开始就有机会可以这样子一个扩张。那么很多电信商也在摩拳擦掌这一块而现在卫星所发射的一个瓶颈呢是在于要排队火箭送上去的这个排队这个时程呢赶不上所以呢。随着未来班次大增以及成本降低状况下呢，都可以让天上的地球的这个表面布满了低轨道卫星好，那我们看到在最近确实在低轨的卫星部分概念股最近拉回的比较深一些那今天几乎快超过一半以上都这个跌到跌停板的这个位置其实这种状况你要盘后去看一下它的一个筹码，有一些是故意打跌停的。这你看一下盘尾，如果主力也没大卖，外资投信都还在占一个买方，甚至小卖而已，那反而是融资砍的比较多，或是一般的散的这个单子砍的比较多的话，那很明显是故意打跌停的。那通常在一个族群当中呢，
如果有一半以上的股票都涨停，或一半以上的股票都跌停的那个状况下呢，通常表示什么？表示市场上对这个族群的情绪呢，已经是非常的乐观了，或者是非常悲观的一个状况。就好像昨天的 CPO 啊，大概快一半的这股票都拉出涨停了，那表示真的是太过于乐观。可是今天呢，又很多 CPO 打到跌停，而低轨道卫星也是一样啊。我们看股王在昇達科呢，前2天已经稍微的有些走弱，1850块。那今天是直接跌停破月线，那以这种形态来说呢，再往下跌一段都是买点，因为呢，才从低档这样反应上来之后啊，那不会一次就马上反转，因为在低轨的这个题材呢，并不是现在是利多出尽，所以有时候反而你要很怕利多涨不动，就好像台积电今天的这个技术论坛，已经进行到第2天的这个时间点了。那反而今天很多的供应链相关设备股出现开高走低，因为什么？因为利多才能够顺利出得到货。你想象看，你如果在底部吃了很多货，抄了很多股票，你是大主力，你要怎样可以顺利出得掉货？利空是大家都想跑，你当然没办法很顺利的把你的部位给出脱。但趁着利多而且又是量大的时候呢，你就可以逐渐的去做一个减码。所以呢，多头市场当中最害怕的反而是利多不涨，尤其是利多非常大的利多，反而有无形的压力，那个才吓人。那反而利空我觉得不用太害怕，尤其是今年比较明确的题材。那包括昇達科來的光電呢，我覺得這邊可以當做一組因為他們的這個獲利最高，今年 EPS 估計一個20塊，一個是一半，將近快10塊。那營收呢也是累計成長，毛利率也都非常的好有來到60%跟60%以上。那穩懋、華通、啟基、耀華這邊呢可以看作是一組那這邊就屬於中價位的那其中呢華通跟耀華最近這幾個禮拜呢主力跟投信呢賣超相對是比較多的華通它的這個最近籌碼面你可以看到主力投信都在轉賣大概最近這2-3週時間都是如此的狀況。2367耀華呢也是投信最近連賣的一個狀況那它這個股價呢也回到了中東戰事的這個低檔區域了所以這一組當中就中價位這組當中呢穩懋跟這個啟基呢反而相對你可以去注意會比較抗跌一些些。那另外在小型股部分，同心電世新科這些就從低檔才剛開始起來的，漲得沒有人家多那今天跌幅呢也不到半根，跌的沒有人家重好，我們看在3105穩懋呢也是蠻穩的，沿着月線上攻因為自從它這個光進豬退之後不再跟二師兄去做繳獲了那穩穩的做它的這個砷化鎵晶圓代工那在今年第一季呢營收已經年增28%那受到低軌道衛星地面站跟這個衛星端的需求當然在衛星端的部分呢ASP 就會上升，以及 WiFi 7的滲透率呢今年也做提升那高階的光偵測元件 PD 以及跟連續波的雷射技術，那它也有打入 CPU 也進入了量產階段，在今年第2季呢就會放量了所以沿着月線上攻之後呢，今天盤中最多打到跌停收盤收6%多，這還是非常強勢這才過高之後呢，就拉回到10日線跟月線中間都可以去注意投信也才從中間位階呢去做一個加碼這個很明顯就是不管主動式或被動式投信呢這地方去做加碼之後那一支是它的一個非常強的一個買盤在下面所以短線因為這樣利空急速拉回都可以多加注意一下。另外這4916世新科那過去來說跟這個國防訂單相對比較密切那在今年來說的話，低軌道衛星的這個重量以及線數的需求增加那帶動相關產品拉貨的動能，那今年來說大概佔它營收20%左右可是呢它是從低檔才開始起漲的包括主力持股創新高，借券空單呢開始有在出場的一個狀況下那世新科呢都有機會再一次帶量的話呢，就會往前高去做一個突破。另外它在博弈的客戶呢佔它營收大概30%以上，那博弈的Tier 1客戶已經把亞洲訂單轉向
墨西哥以及内华达的工厂，因为关税的因素了。那3月底呢，好，它的一个在手订单已经1.3亿美元，所以它今年的营收已经保底了，已经稳稳的。好，那未来我觉得这个对它来说，低轨道卫星的部分都是加分的哈。所以呢，在今天很多拉回的这个过程当中，有一些好才刚开始急涨的，好，刚开始有这样起来的这个状况下呢，好，都可以去做注意未来拉回的这个机会。另外则是在被动元件部分呢，哈，那除了在太阳诱电调涨 MLCC 啦、电感 RF 元件、好滤波器、铝电容这些等等，好，那在利用电部分呢，也全线的这个产品都调涨5%到10%也打入辉达供应链。那另外铜价、银价上升呢，也让电感市场再做一个涨价。好，这个就是 AI 所带动很多电子零组件都要再做一个升级。你 AI 现在电压这么大，好，你再用过去的这个电容，一下就爆了。所以高压电容好的这个产品呢，需求也大增，然后包括 MLCC 跟铝质电容的这部分哈。好，那我们看在被动元件这一块呢，有没有这个就很整齐啊？这边最近一个月主力买超就蛮整齐，这个族群几乎都是站在买方啊。过去来说呢 ，CPU 以及更早之前的记忆体呢，都曾经出现一个状况。我每次上媒体节目都会整理出来这个表格。那就是说呢，你看到一个族群很整齐的，好，都有资金在做个进场，不管是内资或外资去做个推升，那表示呢资金才刚进来，那这个族群呢都不容易这么快就这个弃守跟撤退。那其中大哥2317的国巨的那上涨突破300块颈线之后，现在回撤颈线，主力已经连续在做个进场。那现在刚好又回到年初呢投信的一个成本区域所以这个地方呢，可见的的投信的买盘应该会再度的一个出手一个支撑那在今年高阶的被动元件需求持续增加呢，它的一个经销商的库存已经回到健康的水位。好，那纳入日本的智谱电子这个并购之后呢，感测器的营收占比也提升，全年 EPS 估计15.7块到16.1块那就现在这个本益比大概20倍上下，所以呢又回到一个相对便宜的位置了。那当然，其他刚刚有讲到的一些被动元件呢，我觉得在这几天拉回都是密切注意上车的机会又来了。另外则在 CPU 族群那今天因为时间关系，我们这个 CPU 就大概讲一下重点的股票。3081的联亚呢昨天公布法说之后，今天好像非常强一度就来到涨停板，那最终也是小涨。好，那3163的波若威虽然往下跌，最终也只收跌 1.6%。6442光盛呢，跌幅稍微重一些。好，那它股王位置现在已经被联亚所取代了。但是呢，今天打跌停之后，事实上这个资金还在里面，我认为也没有那么快转差。所以整个族群你看，其实领头的千金股最高价这些类股这些重量级股票都维持强势状况下呢，那这个族群我认为资金还是有机会在，只是呢短线因为真的涨太多很多 CPU 呢的本益比都已经高到吓人。好，那大家可能你如果是比较注重基本面的，或者你比较注重呢获利数字，你可能买不下手。但是呢，越是投机行情这种本益比高的股票越会涨就好像最近有些新贵股票也是如此所以我认为 CPU 的这个投机行情还没有完，就好像大家很担心的呢，现在这个投机行情到底泡沫有没有爆炸我跟大家说这泡沫绝对还没炸，现在只是这个多头回档的一个中继休息站，让大家上车的一个机会真的泡沫要炸你反而要注意，就是我刚才说的利多不涨利多不涨那个时间点，泡沫才会你要小心现在这种时间点呢只是高档第一次的拉回那4万点我认为今年都非常有机会再看到的应该是就会看到了。因为台积电你去算一下嘛，现在的这个 EPS 都还不算是一个过热我们第一批的快打部队呢，已经今天早盘了9点半到10点之间就去获利下车了30% 获利出场，13% 获利也出场，14% 获利出场，然后今天尾盘呢又开始捡股票。所以最近这种行情呢波动非常大，我觉得非常适合去做这样快进快出的操作。尤其我认为未来这几天或许还有低点，但是呢上车的绝佳机会又来了大家不用怕。我觉得这个地方呢绝对是可能上半年难得一见有这样子一个拉回因素，尤其它又是
中东的这个地缘风险所造成的。然后只要战争这种所造成拉回，我是最不怕的啊，因为它是跟经济因素无关，而且不会影响到 AI 的一个状况哈。好，那如果还想要跟上车的话呢，欢迎留言第一阶抢赚在 LINE 上面呢再跟我们互动，或者直接一点你可以打0800668568的这个电话。好，那希望大家在这个惊涛骇浪之中都可以持盈保泰都可以呢遵照一定的纪律那赚该赚的一个钱。好，我们今天节目告一段落，谢谢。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